内蒙古女子失踪，警方在冰箱里找到线索，揭开轰动一时的动气案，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2021年，内蒙男子冯军残忍杀害了自己的妻子，然后将妻子的尸体放在了冰柜里。面对警方的询问，冯军淡定地告诉警方：“我也不知道他去哪了。”那么冯军为何要残忍杀害自己的妻子？他后来的结局又如何？接下来的内容，让我们来一探究竟。让我们将时间倒流到2021年8月27日这一天，一个满脸焦急的老太太来到赤峰的红山公安局。她一进门就哭着说：“警察同志，求求你们帮我找一下女儿王银花。”经过询问，警方得知老太太的女儿王银花从2天前就联系不上了，一家人都在焦急地寻找她的下落。于是警方便根据老太太提供的线索，来到了王银花居住地。在小区门口，警方正好看到王银花的姐姐正在拉着一个男人争吵。这是我舅舅，我妹夫。这是我媳妇。你媳妇咋的了？我来上大姐她家都我不知道，这走2天了，都大姐来了我才知道。你上我妹妹去。他说上他家溜达。有家在。啊。你说你媳妇在家。没在家，走了。你打电话接吗？最后一次。你上楼上看了吗？最后一家看了。看了没有？这个男人就是王银花的丈夫冯军。根据冯军的说法，他前几天和王银花发生了一点矛盾，但都是夫妻间鸡毛蒜皮的小事。当时王银花闹着要回娘家，他想着让王银花冷静2天，他便任由王银花收拾东西离开了。后来冯军看自己给王银花打了很多的电话，发了很多的信息，王银花都没有回复。冯军就想着去王银花的娘家看看，结果刚走到小区门口，就被前来寻找妹妹的王金花给一把拽住了。王金花让冯军交出自己的妹妹，冯军解释不清，2个人才在小区门口争吵起来。你领着我们去你家先看一眼。走吧，上去。先上去，上去瞅一眼。虽然冯军口口声声表示王银花已经离家出走了，但警方还是让冯军带着他们回家检查一下。于是冯军就一边在前面带路，一边和前来办案的警方说，自己平时和王银花的关系很好，不过夫妻俩天天在一起，怎么能没有矛盾呢？他也没想到王银花气性这么大，竟然能消失这么多天。在路上，冯军还有些焦急地和警方说，自己好几天联系不上王银花，他也担心王银花会出事。他请求警方帮忙找到自己的妻子，他保证以后再也不惹王银花生气了。很快，一行人就来到了冯军家门口。冯军掏出钥匙打开了门之后，他有些不好意思地和警方说，这几天自己一个人在家，把家里弄得有些乱，希望警方不要介意。一边说着，冯军一边打开了屋里的灯。不过屋里面的卫生环境还好，虽然有一些杂物，但整体看起来还是比较干净的。警方开始仔细地搜查每一个房间，在这个过程中，冯军一直站在门口没有说话，表情看起来仍然非常淡定。冯军家里也就100多平，警方转了一圈后，发现并没有什么问题。然后他们朝着挨着阳台的一个杂物间走过去，结果刚推开这个杂物间的门，警方就发现这个杂物间里面摆着一个大冰柜，很多的箱子，就是觉得像一个杂物间。但是我的左手边有一个冰柜，冰柜上面还有一个就是压在上面的箱子。正常的家庭可能就是说，冰柜一般上面都不放东西，因为不方便拿东西，所以我就对这个冰柜起了疑心。按理说家有冰柜并不是什么稀奇的事情，但这里却有一个问题，一般家里有冰柜都是为了存放冻品，因为每天都要吃饭，所以冰柜上面也都是不放东西的。但冯军家里的这个冰柜虽然通着电，但上面却堆着不少东西，这就显得很奇怪了，因为若是闲置的冰柜是不会将它通电的，显然这一点解释不通。于是警方就搬开了冰柜上面的重物。这个时候，冯军已经彻底站在了门口，不过他却还是很淡定，笑着解释说，这个冰柜平时使用频率并不太高，所以上面才摆了一些东西。然而当警方打开这个冰柜，令人震惊的一幕却发生了，因为这个冰柜里赫然出现了一双女人的脚，一个很小的女人的脚。警方马上回身要逮捕冯军，然而不知道什么时候，冯军早已经消失了。那么冯军为何要残忍杀害自己的妻子呢？这还需要从王银花的身上开始说起。王银花家里条件还可以，长得还很漂亮，但她却有一个缺点，那就是王银花是一个身体有残疾的女性。因为王银花个子很矮，而且她也没有什么学历，
所以王银花进入社会后，她便只能通过一门手艺来谋生。王银花对美发型业很感兴趣，所以王银花便开了一家理发店。王银花的理发店生意很好，这个坚强的女孩还通过自己的努力买了一套房子。然而随着王银花年龄的增长，王银花的家里人也开始着急起来，因为王银花已经快30了，她还是孤身一人，所以王银花的家里人就催促她快点找个男朋友。当时王银花在一次朋友聚会上，她和冯军相遇了。冯军并不嫌弃王银花有残疾，反而在相遇后就对王银花展开了追求。一开始王银花还有些自卑，她觉得自己是一个残疾人，就应该找一个同样身有残疾的人过日子。冯军长得高大帅气，她总觉得自己配不上冯军。但冯军却并不这么想，他多次温柔地告诉王银花，自己喜欢的是她的内在，而不是她的外表。这些话让王银花感动极了，所以和冯军在一起后，王银花很快就与冯军闪婚了。我妈说了，你了解这个人嘛，啥样的家庭，啥样的你不了解，你就稀里糊涂的自个儿结婚，就这样式的。后来这行啊，那就谁也不打扰了，你就不是小孩了。虽然王银花家里都希望她早点成家，但冯军没有正经工作，而且他还有些油嘴滑舌，这些都让王银花的家里人反对他们在一起。但王银花却铁了心，说什么都要嫁给冯军。就这样，王银花还是和冯军走进了婚姻的殿堂。结婚后不久，王银花就发现自己怀孕了。当时她满心期待孩子的到来，冯军也是对王银花温柔体贴，这些都让王银花觉得自己嫁对了人，开始期待以后一家人口的幸福生活。但王银花却没想到，等到她生下了孩子后，冯军根本就对孩子不管不问。因为没有正经工作，所以冯军经常和朋友出去鬼混。王银花一边要开理发店，一边又要照顾孩子，忙得焦头烂额。最后王银花没办法，只要让自己的父母帮忙带孩子。王银花和冯军谈过，希望冯军能找一个工作，或者是让冯军在家里照顾孩子，分担一些生活上的压力。但冯军却把王银花的话当耳旁风，有的时候王银花说多了，冯军就会和王银花吵架。王银花为了这个家，为了孩子，每一次都是默默忍受。后来冯军竟然又在外面花天酒地，冯军经常喝得醉醺醺回家，而且有的时候冯军还会背着王银花找女人，这些都让王银花每天哭着过日子。但生活还要继续，王银花便又和冯军沟通，希望冯军能想一想孩子，想一想这个家。结果没想到冯军从一开始就没有看上他这个残疾妻子。冯军和王银花结婚，并不是因为他喜欢王银花，而是因为冯军看上了王银花能赚钱，他指望着王银花养活自己。所以冯军被王银花说急了，他便开始对王银花进行家暴，这也让王银花的身上经常都是淤青。王银花的家里人都知道这件事，他们也曾经劝过王银花离婚，但王银花觉得自己一个残疾人，离婚后带着一个孩子，就再也没有办法成家了。而且王银花还深深爱着冯军，她也想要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所以王银花还是选择继续和冯军在一起。当然，这个错误的决定也让王银花最终丢了性命。一转眼，时间来到了2021年的7月，这一天，冯军在外面又是喝得醉醺醺回家。王银花被冯军开门的声音吵醒了，她一看已经是下半夜了，她便起身又说了冯军几句。结果冯军酒劲上来了，他便冲上去又对着王银花一顿拳打脚踢，一直到王银花不再挣扎，冯军推了推，发现王银花一动不动，他才冷静了下来。发现王银花被他掐死了之后，冯军有些慌了，他点了一根烟，走到阳台抽了起来。冯军看着外面静悄悄的，他觉得自己或许能躲过法律的制裁，该怎么办呢？冯军第二天一早，他就买了一个大冰柜，然后将这个冰柜放在了杂物间里。随后冯军就将王银花的尸体放在了冰柜里。因为王银花的家里人帮着他照顾孩子，所以王银花的妈妈每天都会给他打电话。这一天，王银花的妈妈打了好几遍电话，王银花都没有接。王银花的妈妈又给女婿冯军打电话，冯军说这几天王银花理发店很忙，王银花早上出门着急忘带电话了，说晚上回家就给回电话。等到晚上，冯军又给丈母娘打电话说王银花累坏了，刚到家就睡觉了，一切都好，让丈母娘放心。王银花的妈妈哪里会想到冯军已经残忍杀害了王银花，她便继续在家安心带孩子，一直到第二天，
王银花妈妈还是联系不上自己的女儿，她便给生活在外地的王银花姐姐打电话。王金花一听就感到不对劲，于是她马上请假和老公2个人开车回到了赤峰。王金花到家后，她便马上让自己的妈妈去派出所报警。随后王金花又和自己的老公一起去找冯军，因为他们知道冯军没有工作，平时不是出去鬼混，就是在家里睡大觉。正好这个时候，王银花的妈妈也带着警方赶到了冯军所在的小区，这才有了前面提到的那一幕。冯军逃跑后，警方马上对冯军展开了追捕。冯军在认识王银花之前，他曾经在工地上打过工，所以他身手很灵活，并且对当地的环境也很熟悉。再加上冯军有意避开监控，这也让警方寻找冯军的下落带来了不小的难度。后来在当地的一个建筑工地上，警方终于发现了冯军的身影。当时冯军一看警察追来了，他站在建筑楼顶，情绪非常激动。一个警察想要靠近冯军，但冯军却威胁对方说，只要敢靠近，他就马上从楼上跳下去。于是警方便退到了一个安全的位置。这个时候，一个经验丰富的老刑警走到了前面，他和站在高楼边缘的冯军说起话来。渐渐的，冯军情绪稳定了下来，警方也是趁机将冯军逮捕归案。不过冯军落网后，冯军却说自己不是故意杀害王银花的，他表示自己是失手杀人。冯军说自己晚上回家后，他知道回家晚了，他看到吵醒了王银花，他就不停地向王银花道歉，但王银花却指着他骂了起来。当时冯军借着酒劲，就和王银花吵了几句，结果没想到王银花便起身抄起一旁的皮带，狠狠地朝着自己身上抽去。冯军闪躲不及，不小心将王银花压倒在了床上。他想要让王银花冷静一下，结果王银花却拼了命地挣扎，还用嘴咬他。冯军怕吵到邻居，他就用手捂着王银花的嘴，结果没想到不小心将王银花给捂死了。冯军说自己原本想要自首，但想着如果自己被判刑了，孩子就会成为无父无母的孤儿，所以他才将王银花的尸体放在冰柜里，想着等这件事过了之后，自己好好找一份工作，然后抚养孩子长大。冯军面对警方的询问，说的是情真意切，泪如雨下。那么真相真的如此吗？答案当然是否定的，因为王银花理发店的顾客以及冯军一家的邻居都可以证明王银花是一个非常善良而且性格非常好的女人。理发店的常客也说，经常可以看到王银花的身上有淤青。他让王银花报警，要把家暴的冯军抓起来，但王银花却苦笑着说，冯军不是故意的，为了孩子不要将事情闹大。而且法医的鉴定结果也表明，王银花不是被捂死的，而是被活活勒死的。这也说明真相并不像是冯军说的这样。因此冯军在2020年3月，他还是依法被判处死缓。面对这个结果，王银花的家人选择上诉，因为他们想要让冯军偿命。毕竟若是冯军2年缓刑期结束，他就有可能会被改判无期或者是有期徒刑，这对于残忍杀害自己妻子的冯军来说真的是太便宜他了。好了朋友们，今天的故事就结束了，大家对此有哪些看法呢？欢迎留言讨论。